好，大家好，今天我想和大家分享一个关于汽车保养的重要方面啊，更换汽车空气过滤网和一个去除车内霉味儿的小技巧。空气过滤网呢是车内环境控制的一个重要部件，它能够有效的过滤空气中的灰尘、颗粒物和污染物，保持车内空气的清洁和新鲜。但是可能很多人不知道怎么更换。另外一个更严重的问题是霉味儿。霉菌是非常有害的，一旦闻到呢，需要马上去除。更糟糕的是，有时候呢，这个空调通风管道里会产生霉味儿。这种霉味儿不是从车体内表面散发出来的，所以即使你把座位和地板都清理干净，也不能消除这种霉味儿。而且更换空气过滤网呢，也不能彻底消除这种霉味儿。这些问题，如果你去汽修店的话，一般至少会被宰个几百美元，但是呢，我今天就介绍一个非常简单、便宜、有效的 DIY 方法，可以解决这些问题。首先，我们先取出旧的空气过滤网，一般都在手套箱后面。我今天会介绍两种车型的更换方式。先是 Toyota Prius，打开手套箱呢，你会看到左侧的一个黑色塑料杆，起着限定手套箱位置的作用。用手往外一扳就解开了，然后左右活动一下手套箱，往下拉就把手套箱拆下来了。这个车呢就在这儿，这就是那个滤芯儿。然后你看，他说是把它要这样抠一下，然后就把它打开了。对，就这样的。就这个边上，然后把它拿出来看一下。这个有点脏，对，该换了。看看啊，对，我反正买了一个新的，在 Amazon 上买的，大概就是长这个样子。对，行，我现在先把它打开。好，这是我们家另外一辆车 Hyundai Santa Fe 的手套箱。它这个结构呢，有一点不一样。你看啊，打开之后呢，它是这个样子，它两边呢有两个塑料的螺丝，比较大的。然后这样近的看一下，因为有点黑，我带了个头灯，所以这个呢就是把它旋一下，把它旋掉，拿出来。你看它长这个样子。然后另外一边也是一样，把这边旋掉。这样好，然后呢，在侧面，你看侧面这个地方它也有一个挂钩，把这个拆掉，这样手套箱它就完全的掉下来了。掉下来之后呢，它这个过滤器就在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按一下。两边一按，然后就拿出来了。然后这个把它掏出来，白色的这个，就是这样。对，然后换的方法基本上都是一样。对，这个比较干净，这是不久前刚换的。它里面加了活性炭，所以它看起来有点黑。对，好，对，反正就是这个拆和安装就是这样的。好，打开这个包装以后呢，它就长这个样子。你看这两个尺寸也是一样的。对，然后它有一个方向，就是你放的时候，就是说这面朝上放，根据它那个指示来。另外一个就是这个就是用来除霉的你可以到沃尔玛或者买那个，它叫disinfectant spray。所以它里面有一种化学成分是可以用来去味儿，而且是抑制这个霉菌的生长，所以这个是我们用的可以用来就是说去除那个霉味儿的，这个非常管用这个是
Lasso 的这个牌子，它是0.1%的啊。沃尔玛有一个自己的牌子，它这个比沃尔玛的那个比这个便宜的多啊，大概是，但是它那个浓度要稍微低一点，我记得好像是0.72%吧，这个是0.1%的，对，这个对，然后打开以后，你看看这里面它就是这个样子。然后呢，它下面有一个风扇，有一个这里面摸得到。我现在车是停着的，没有开，所以我可以摸。记住，如果你的车是启动状态下，千万不要用手去摸这个地方，因为它里面有风扇的，有叶轮的，对，所以可以摸得到里面。看看能不能拍得到里面能拍得到一点点，大概看起来就是这个样子。对。风就被吸进去，哎，对，所以我现在要做的是，就把车启动起来，然后我要把这个可以去除霉味的这个spray 喷到里面去，然后这样让它在这个通风管道里面，就是说把里面都喷上，然后就可以把里面所长到一些可能有的发霉的地方呢，就覆盖掉。好，我先去把车启动一下。好，我现在车已经启动了，然后把空调打开，风力打到比较高的档位上面，对，这样让它转起来，然后你就把这个喷到那里。记住，千万不要离得太近，就是你的手不能伸进去。不要喷到其他的地方，就主要是喷到这个通风口里面。这样在启动的过程当中呢，就在它风扇转的这样的情况下，才能把这个喷雾剂带到比较深的地方，能够抑制深处的霉菌的生长。这样我就一直喷一辆车大概喷了小半瓶左右的这个消毒喷雾剂。好，喷完了之后呢，就可以把这个过滤器放上去了。对。这样一卡就好了。然后把这个手套箱放回去，往里一推也很容易。好，上去了，然后再把这个黑色的片儿卡上，就这个地方卡上。刚才忘了，下面应该先扣的。下面这个地方先扣上对，就是那个地方。我这样一只手操作不太容易，但是如果你自己弄的话，两只手操作会相对比较简单。这两个扣子，还有这边的扣子。好，对。这样挡上以后，再把这个拉过来，塞进去，就这里，对，塞进去，那这样就合上了，手套箱就盖好了，对，好的，就这样了。